假公开真隐藏。黄光芹在爆料翻开监察院公报，韩国瑜李家芬两夫妇保单一共18张，黄光芹质疑保单不用登记金额，成了韩国瑜夫妇的隐形金库。家芬姐，有人呢都会质疑说，你买这些保单能不能帮你们家藏钱呢、啊？有人在质疑耶。所以其实当时大家在讨论我的保单的时候，我刚开始并没有不在意，像是巨额，我说有巨额吗？我就拿出来看一看。他把保单所有端给另外的一家媒体，号称说他已经公开了，可事实上我完全没有解读他的保，这个所谓的保价金现在已经出来了，出估是2000万。其实他不是庶民嘛，我们才是贱民，我们才是难民啊。就是说我们不吃不喝都不可能达到他们的家族的这个水准。2000万怎么计算？根据黄光芹提供数字，从保单中来解密。韩国瑜夫妇一共有18张保单，光是缴完金额就超过2700万，剩下7张没有缴。黄光芹质疑当中的4张保单，每年光是保费就要230多万。契约期间恰巧就是韩国瑜担任北农总经理时，雨露均沾，滥发奖金，而他是最大的受益者，所以他们多出200多万的这个闲钱。就利用保单的方式作为投资。如果照专家估算保费占收入1/10的比例来计算，黄光芹推估韩国瑜夫妇4年前可以年缴200多万的保费，早就已经有超过2000万的财力。一个6000-7000万身价的一个总统参选人，他怎么可能是庶民呢？打权贵，你在制造阶级对立嘛。可是事实上揭穿了，你也不是庶民嘛，你也是权贵啊。以庶民当口号的韩国瑜却被踢爆拿保单当隐形金库，资产惊人，只怕还需要说清楚讲明白。三立台北综合报道。